我这一哆嗦，反身抬手就把灯点着了，点着这声就没有了。我就坐炕上啊，可屋看一铺通炕，完了柜子桌板凳，你还别说是人，一样多余的东西都没有。我就当时小，完了好奇心重，还有股初生牛犊的劲儿，就心里头非常非常纳闷，这怎么回事啊？哪来的声？一开灯就没有了。我反手又把灯关上了，完了坐炕上听，听呢，安静了一会儿，又来了，而且这回你就能明显感觉到这个声音比刚才大了，啊，还有一点你又知道，这都不用什么理论，虽然我当时才15。但是凭着生活习惯也能分辨出来，说你这声是隔着门响的还是没遮没挡的，能听出来。所以当时我脑子里就非常明确，这个声音就在现在我待的我爷我奶这屋呢。但是就很奇怪，我抻着脑袋仔细听，你摸不准位置，你说这声是在门边那儿，像说靠墙破沙发那地方也像。我呢，身体坐炕上不敢动，脖子摇哪儿转就找这声音，真是瞎找。怎么呢？屋里一片黑，外头本身就没亮，我还拉着窗帘呢，刚才不要抽烟吗？所以就坐炕上瞎目瞪转脑袋，感觉这声音的位置。过了一会儿，位置没感觉出来，声听明白了，因为这个声音比刚才大了，所以呢，起刷起刷起刷，这里边偶尔的我就能摘出整话来了。是一个女的，你听那意思啊，好像是也不是让谁是什么东西，也不怎么着啊，断断续续的。你试试吧，半大不小的声。合适，新买的。完了笑，不是那种吓人的笑声，听着挺正常的。我谁谁说话？那女的，你看我说合适吧，来再试试这个。我啪就把灯打开了，打开突然间什么声都没有了。我应该是啊定了那么一小会儿，反正觉着心里头好像是着火一样，就不信邪的这股劲儿啊，农村孩子本身胆儿就大，什么迁坟下葬，还有那些个半邪不邪的事儿，打小就没少听说，不是个事儿。我就也是咬牙壮胆子，就又把手伸到后头，关灯。感到屋里又黑了，就听见叽喳叽喳叽喳，啊，对，那女的笑。然后在这里边，我慢慢就能感觉出来，又有人了，听着像是那么两个半大不小的孩子，也不争什么抢什么呢，给我，是我的，我吃，给我，我的。然后争着争着就听见屋里有脚步声了，就好像是这俩小孩啊在屋里头跑起来了。跑着跑着，我这回找着方位了，就觉得有一个脚步的声音蹭蹭蹭蹭奔我这炕边就过来了。我这一下就怂了，脑子里就一件事儿，这屋可说死都不能待了。我就哆嗦抬手转身要开灯，就是这时候是一种什么感觉呢？我后来反复回忆过，你说是第六感也对，说是天灵盖突然开了个口也对，就好像是啊突然有那么一条消息，也不知道被谁就塞到我脑袋里了。别动，有东西就在你脸边呢。我呢这时候手中后头还没碰着灯开关呢，想是先把灯打开啊，灯一亮我就安全了，就想着手慢慢往后探，这时候突然听见就在我耳朵边上，你还抽啊，特别清楚的一个声音，就是刚才那女的。我听见这声，本能的反应出溜一下就栽到炕上了，然后就觉得脑袋嗡的一下，怎么呢，就想到
好不了了。你听他说那句话，你还抽啊？那这里头肯定有事是冲着我来的呀，要不他怎么知道我晚上要抽烟呢？就是这个时候什么心思都没有了，跑找我爸妈去，挺身往炕下头跳，是想挺身跳下去，没挺起来，就发现自己已经动不了了。浑身使劲往起拔我这身体，就觉得后背是这时候脸是冲上的啊，整个的这个后背两条腿包括两只脚胳膊就好像跟下边这炕是一体的一样，想喊爸妈快过来，尴尬不嘴儿，喊不出声来。同时就听见耳朵旁边起刷起刷起刷，这声音越来越大，最后就变成什么了呢？喊，就是一种兵荒马乱的感觉。孩子也哭叫唤，老大的声在这屋里头，还有大人也在那喊，就应该是那女的。哎呀，往哪儿跑啊？不行，回来。孩子，怎么办呢？妈，我这边就像蒙着眼睛放电影一样，听着这个乱糟糟撕心裂肺的声，同时呢，想从炕上起来，说死都动不了，就翻眼睛看墙上那个灯的开关，因为就知道只要把灯打开就什么都没有了。那个开关当时离我也就半米都不到，但是胳膊根本抬不起来，就像是被焊死在了炕上一样。这时候屋里乱糟糟的，哎呀，怎么出去呀？妈，过来，赶紧跑啊！这声音哀绝彻骨，恨不得钻到人脑缝里去。我呢，赶着听，突然就发现，在我的上头有一个东西，看不清是什么，就好像是啊，浮在我身体上边一样，影影绰绰一大团，感觉是离我远，离天蓬近。你说是浮着啊，飘着，反正就那么当啷着，在半空一动不动。这时候呢，我翻眼看窗户，这才发现已经有那么一丁点微微的光顺窗帘透进来了。我就知道几点不知道，但是天已经开始亮了，我就赶紧盼着大亮起来，因为什么邪呀鬼呀，天一亮肯定就都没了。同时呢，浑身使劲要起来，就这么也不管有用没用了，正使劲呢，突然间我就觉得屋里这个嘈杂的声音变小了，然后很快的就好像是啊，那个声音越来越远一样，最后没有了。就这时候屋里安静的感觉都特别那么不真实。我呢就竭尽所能地翻眼睛转圈看，还是很黑，但是比刚才呢好像多少又亮了点，屋里的东西呢看不清轮廓，虚么影一堆一块的，没有人。撒摸了一圈，等我再把眼珠转过来看我这个正前方，也就是我上头的时候，我这心刷一下就凉了，就感觉呀看着形了，上头那东西是一个人浮在那儿，而且很明显的他往我这儿来了。这个过程呢，我后来回忆就想不起来大约是多长时间。那我是个什么状态呢？看着上头那人往下来，绝望了，偶尔呢故弄两下根本没有用，一动都动不了。所以我就眼睁睁地看着那个上头飘着的东西离我越来越近，越来越近。这时候屋里窗帘透进来的那个亮也在一点点变多，我大概就看清了，是一个女的，具体长什么样不知道，因为当时我是尽可能的眼睛往一边斜，不敢正视，反正凭直觉是个正常女人的模样，就冲我这么一点一点往下来，完就感觉呀停住了，朝我说了一句话，你找我们娘俩来，你别抽烟了。等他说完呢，我这时候眼睛斜一边呢，
啊，听见没动静了，我这才壮着胆子，我得看看还在不在呀。我就把眼珠转过来，看上头。这一看，我的天！我倒是没见过烧人，但是在农村烧柴火可没少见，就是那种明显的用火烧过的一个人，整张脸炭黑炭黑的揪巴在一块儿。这时候突然想起来，刚才在梦里朝我冲过来的那个黑不溜秋那东西不就是他吗？我就这一声给我自己吓一跳，因为一直都出不来声啊，刚才那个使劲都是在心里，可这回我突然发现能喊出来了，同时就看见上头那烧焦的人没有了。我呢下意识的动弹动弹，哎，行了，呼啦一下我就坐起来了，坐起来先拉开窗帘打灯，完了刚要下炕就听见嗷的这么一声，我怎么又来了，凡觉得不对，这个声不在屋里，隔壁的动静。然后我就听见隔着门和墙，我那屋万叔叔嚎啕痛哭。噼里扑噜，我爸妈听见动静了，穿堂屋过来就到我那间房了。我呢下地开门，就看见万叔叔坐在我那床上，低着脑袋一边哭一边抹眼泪。我爸说，老万，你这怎么了？喝多还没醒酒呢。万叔说，不是，大哥，不好意思扰着你们了。我做梦，梦着我媳妇儿和孩子了。我爸呢，听他这么一说，低脑袋叹气，啊，相关的事俩人肯定是聊过。就听见万叔叔跟我爸说，大哥，我就告诉你啊，我媳妇儿和一个孩子因为意外不在了，但是有一茬我可没跟你说，他们娘俩走得挺惨的，是因为一次火灾。那喝酒的时候我不告诉你，我有一个孩子是残疾吗？也是那次火灾落下的。就这么说着说不下去了，接着哭。我爸呢是想安慰安慰他，嘴也笨笨磕磕的，啊，那老外，你得想开点啊，往前看，你想他们娘俩呢，这都能理解。那做梦，那一个梦过去就完事儿。说不是大哥，你不了解，我总能梦见他们娘俩，我也挺愿意做这梦的，因为在梦里我就能看见，我们全家又在一块儿了，啊，我媳妇儿怎么怎么对我好，孩子在一起玩，追着闹，一切就跟从前一样。就这样的梦，我冲天发誓我都不想醒过来。哎，可是这梦呢，它总是做着做着，哎呀，没法说。我媳妇儿那个火灾那个惨样啊，我也能看见。我这心里头，哎呀，其实我挺对不住他们娘俩的。哎呀，这都没法说呀，就是往下头断断续续的连着哭。这万叔叔也没说出更多的东西来，我爸呢就在一边安慰呗，劝车轱辘话来回说。我在一边就听着万叔叔说的那些话，突然有一个瞬间茅塞顿开的感觉，我大概就明白了两件事儿。一个是那次火灾的发生，我猜有可能和万叔叔的一个无心之失有关，因为我曾经听到了两次啊，那个女人都提到了一样东西，烟，尤其是第二次啊，你来看我们娘俩，别抽烟了啊。这个再联系万叔叔的那个欲言又止的劲儿，那种吐不出来也咽不下去的自责感啊，我挺对不住他们娘俩的，这都没法说呀，就是这些话。当然具体的细节我肯定不知道，但是我猜那次致命的火灾在源头上有可能和万叔叔抽烟有关。这是一个。还有一件事儿，这个呢说起来就有点悬了，
但是后来我反复回忆，就是那天晚上我所经历的一切，那除了这个，我真的再也找不到任何一个合理的解释了。那就是，我不知道啊，到底是因为万叔叔那天晚上睡在了我每天睡觉的地方，这个原因导致的，还是那天晚上我屡次升起的那种对烟的执念造成的。总之那天晚上，当万叔叔在深夜里做起了那个既让他心心念念又让他痛不欲生的梦的时候，在一只看不见的大手的拨弄之下，机缘巧合的，我被死死的锁在了他的梦里。谢谢小李跟我们分享你的这段经历。各位，关于这件事儿，小李没有什么补充的了，来龙去脉对事情的分析人家都已经说得非常清楚了。那张震想在这多说几句的是，人生不易，不管达官巨贾还是贩夫走卒，深究起来，大概每个人都在纠结地活着。你看他纵酒高歌，那也许是他藏起了不幸的往事；你看他肥马轻裘，那可能是他遮住了脚下的钢丝；你看他大刀阔斧，只是没看见他战袍底下滴血的伤口。就像万叔叔的那个梦，举家团圆的欢聚之后，也会有不堪的灾难一波波的上演。我们每个人生临人世，其实谁都如沙尘一般渺小，短短的一段行程究竟能留下什么呢？我想常怀悲悯之心，为你路过的人留下慈悲的笑脸，当那些笑脸延伸成轨迹，大概就是我们来此一遭的最大意义吧。好了各位，任何您亲身经历或亲耳聆听的离奇诡异事件、难以解释的事件、不可思议的事件、真实可怕的事件，欢迎您在喜马拉雅私信给我，并随信附上年龄、性别、职业和所在城市，分享全球真有的诡异经历张震鬼谈。下一期再见。